bare jungle. Audio Jungle. 普伊格蒙特美联社图片，记者主持人周阳，来源希望之声，记者周阳综合报道。西班牙独派议会，加泰罗尼亚议会议长托伦德 ,Rogert,Dotard,Rent, 周一1月22日推举遭革职的前领袖普伊格蒙特 ,CARLESPROIGDEMONT, 为自治区主席 ,AFBIDUGO 等于 WIDOWADSBYGOOGLE, Bush, 托伦德表示，普伊格蒙特 Carles Puigdemont 众长加泰罗尼亚地方政府的候选人资格绝对合法，尽管这名分离主义领袖因推动加泰罗尼亚独立运动正面临刑事诉讼。普伊格蒙特周一抵达丹麦，参加哥本哈根大学 UNIVEITYOFCOPENHAGEN 政治系主办的加泰罗尼亚前途辩论会，这也是他自我流放至布鲁塞尔后首度离开当地。西班牙国家检察官此前宣布要求最高法院重新启动对普伊格蒙特的欧洲逮捕令，依煽动于叛乱等罪名要求丹麦政府拘捕他，但西班牙最高法院已拒绝检方要求，表示直到加泰罗尼亚议会议事恢复正常前，将不对普伊格蒙特重新发出欧洲逮捕令。加泰罗尼亚在去年在西班牙最高法院禁制的情况下10月1日举行独立公投，普伊格蒙特协助支持独立票数居多的优势，虽然投票率只有 41%， 在10月27日宣布独立。西班牙政府旋即援引宪法第155条解散加泰罗尼亚议会，并免除普伊格蒙特的自治政府主席职位。普伊格蒙特后来前往比利时接受庇护，至今无法回国。由于他在独立运动中所扮演的角色，若他重回加泰罗尼亚将面临被捕命运。 AFBIDUGO 等于 WIDOWADSBYGOOGLE Bush。 西班牙最高法院后来对普伊格蒙特发出欧洲逮捕令，但于去年12月撤销逮捕令，目的是避免破坏西班牙与比利时的关系。加泰罗尼亚在去年12月提前举行大选时，各独派政党再度于自治区议会赢得过半席次，对马德里的中央政府可说是一大打击。普伊格蒙特希望能在比利时远程掌权，马德里当局已排除除他从国外统治的可能性，就连他的分离主义盟友前副首皇克拉斯 ,Orilgunqueras 所属的加泰罗尼亚左翼共和党 ,ERC, 私底下也对他的境外治国想法持冷淡态度。普伊格蒙特抵达哥本哈根时并未遭到丹麦警方逮捕。